你的相机、你的手机，拍完照上传到 Facebook， 告诉大家今年跨年你在中兴大学。别出心裁，最具有创意的中兴大学，和大家一起心传。哇！好电音哦，来点掌声加尖叫声！你不要看我们跳电音三太子这些舞者，每一尊都超过30几公斤，太厉害了！你再顺便帮我猜一猜，里面哪一位是女生？里面有跳女生的电音三太子的舞者。现在在前面就是我们的三太子在领军，然后第2位就是我们的济公，再来是我们的土地公。那左右两边大家应该知道是哪2位吧？掌声鼓励一下，好厉害啊！眼睛一点一点慢慢变老，我还在寻找异乡的梦想的。